哎呀，你慢点吃，慢点吃。哇，真好吃！慢点吃，慢点吃啊！这还有菜，还有馒头。谢谢。哎，给你倒点水。哇，这地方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我有银子也没地方花呀。要不是遇到你们，我就被饿死了。这方圆10里啊，就我们这么一个村子，加起来还不到100号人呢。哎，哟，当家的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不会又是那帮官兵吧？哎呀，老是这样，还让不让人活了？哎呀，是啊。怎么回事？那些看守宁古塔的官兵啊，个个都像凶神恶煞似的，每次吃喝不够啊，就到我们村来抢。嘿，是、啊。我们真是敢怒不敢言呐。这还有天理王法？进来！哎，他们仨抓起来！你干什么呀？干什么呀你！给老子乖乖的听话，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。走。王爷，王爷，昨天晚上睡得可好啊？这穷乡僻壤的也没什么好招待的，还望王爷不要见怪啊。睡得倒是不错，只是突然做了一个噩梦，梦见所有的囚犯都变成了活死人。哦，王爷可真会开玩笑，明明都是活生生的活人，怎么会变成活死人呢？哎，过来！听好了，走一走，跳一跳，让王爷看看，你们到底是活人呢，还是死人呢？我是活人，我是活人，我是活人，我是活人。王爷，请看。活人，看着倒是活蹦乱跳的，看来宁古塔照顾得不错嘛。那是自然，皇恩浩荡，既然给了我们这个差事，自然是要把犯人们都看管好的。本王来一趟也不容易啊，既然来了，就得看赏。元寿，这，哎呦，哎呦，王爷看赏了还不捡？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哎，别急，别急，哎，人人有份，喏，别动，人人有份啊！都是我的，别给我抢！王爷，您该巡视的也都巡视了，是想在这里留一阵子呢，还是回京复命呢？本王该看的也都看了，告辞了。臣恭送王爷。西哥，我好像听到了19弟的声音。王爷，您听错了吧？也对，他怎么会来这儿呢？走了。停！今天总算是把瘟神送走了，他们这一来，把本将军的心情弄得很差，得想个方法好好的出出气了，啊！大人，今天想怎么玩？把犯人们都放了，你们能跑多远就跑多远，跑不掉的，就会成为本将军的剑下亡魂。
扎兰泰，皇恩浩荡，让你看守宁古塔，你却敢在这儿拿囚犯的性命开玩笑。现在证据确凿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王爷，这可是在我的地盘，难道王爷还想跟我作对不成？别忘了，王爷只有一个人，这全天下都是皇上的地盘，有谁敢不遵皇命，肆意妄为，就是本王的敌人。只要本王一下号令，全县城的官兵都会为本王所用。哼！把那个死囚犯给我带上来。王爷，您该认识这个人吧？老19，此人私闯宁古塔大牢，按律当斩。难道王爷也要秉公办理吗？你让这个死囚开口说话。17哥，不要管我，把他们都抓起来！不要！王爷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17哥，不要管我，不要管我！17哥，你真是太傻了。本来只有我一个人死，现在我们2个人都得一起死。你放心吧，19弟，他不敢把我们怎么样。他不但不敢伤害我们，而且还会乖乖地送我回京。我知道，皇上派王爷来，必定会密切关注宁古塔的动向。但是我听说，王爷在来之前好像得了一场病。假如在这个时候，王爷因为这个病突发身亡，我相信皇上一定不会怪罪于我。你这样想也太天真了吧！本王既然敢带兵来剿你，就说明我已经向皇上禀明了一切。我估计这个时候，奏折应该已经在皇上的手里了。如果我在这件事情上出了任何差池，你说皇上会怎么想？张太！慎郡王误闯宁古塔重地，为末将所擒，按律理应圈禁。果亲王为救亲弟，不惜带兵围剿，误杀宁古塔一干囚犯。末将不才，特将兄弟2人押送进京，交由皇上裁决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！朕要云里去查刺客一案，怎么搞成这个样子？禀皇上，扎兰泰将军已将宁古塔囚犯的尸体全都运回来了，一个个真是惨不忍睹啊！请皇上为他们做主。云里之前曾经给朕来过一份奏折，说扎兰泰你拥兵自重，虐待囚犯，导致案犯四处流窜。如今出了此等事情，朕不知道该相信谁。皇上明鉴，臣自从前往宁古塔之后，一向都是克勤克俭，不敢有半点差池。果亲王此举，不过是想掩饰他想救慎郡王而犯下的错误。那刺客身上的刺青，又作何解释？皇上，景有相似，物有相同。行走江湖的人，大多数会在身上留有印记，这很有可能是巧合。如果皇上还是不信的话，
就请对着单子点一点尸体的人数。宁古塔从未少过任何一个人。还是不对。云里一向是一个很有分寸的人，就算他容易冲动、嚣张跋扈，也不至于大开杀戒。皇上，果亲王固然理智，可是他一向很重感情，有可能是因为慎郡王被擒，所以一时心急，才会如此冲动吧？有道理，这也不无可能。不过此事疑点重重，必须要彻底查清楚。李卫，臣在。那朕命你火速查办，务必查个水落石出。是。李大人，这件事情咱们该怎么做？这宁古塔的印记已经反复核对，肯定不会有错。以果亲王的性格，想来也不至于会杀那么多人。一定是札兰泰一手策划的。那我们真的要冒着得罪皇后一族的危险，把他咬出来吗？那倒也不至于。眼下那些刺客的尸体都已经腐烂了，这也算是死无对证。只是两位王爷的嘴紧得很，又不能动刑，我怕再这么拖下去的话，要么皇上觉得我们俩没用，要么两边都得罪了。可不是嘛，该怎么办呢？李大人、崔大人，什么事儿？门外有位札将军，说是大人的朋友，送了这个东西给大人。大人，这札将军的意思已经很明显了，要不就升官发财，要不就进棺材。我可不想进棺材。走吧。去哪儿？横竖都得做个选择，这柿子当然是要捡软的捏了。快放我出去！我要跟我17哥待在一起！我要找我17哥！李卫，李卫，李卫，我17哥呢？慎郡王，你别喊了，小声点行不行？这儿的人胆子小，你就算把嗓子喊破了，他们都不敢有半点逾越。你到底想把我们怎么样？你说！不是我李卫想把你们怎么样，是皇上已经裁决了。裁什么决？审还没有审，裁什么决？不用审啊，死了那么多的囚犯，那么多的官兵都可以作证，皇上有什么不能裁决的？所有的事情都是札兰泰那个王八蛋干的，他手下当然是帮他了。好了，我不用跟你解释，反正你们都是一丘之貉。我去见皇上。慎郡王，我要是你呢，就不会喊不会叫，安安静静的坐在这儿吃一顿饱饭，否则你上了路也是一个饿死鬼。见皇上干嘛？什么？皇上要我们死？你错了，不是皇上要你们死，是你们犯了这么大的罪，该死。我不相信。信不信由不得你。不过你要知道，你们两个一定要死的原因的话，那我就点拨你一下，看你能不能悟。我问你，熹妃娘娘和果亲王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那是谣言。就算是谣言，天底下哪个男人能接受自己的女人跟别的男人有染，而不心存芥蒂呢？你的意思是，皇上故意拿这件事向17哥开刀？皇上是不是拿你们开刀，只有皇上知道。但你可以这么想。不过事已至此，说这些都没用。我和你啊，喝一杯。慎郡王啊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李卫，觉得我是一个贪官，觉得我是个坏人。可是我也很无奈啊。我这一辈子活了这么多年，我看了太多不公平的事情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满腹才华，可是我的卷子在考场上被人换了。我用心做事，可是我得不到别人一个笑脸。我好不容易爬上来了，放眼望去，所有人都从善如流。我做，就把自己变成恶人；我不做，那就是家徒四壁，仰人鼻息。我永远都得被人踩在脚底下，所以我很无奈啊。为了生存，为了自己过得好一点，我不得不出卖我自己的良心。你觉得我不痛苦吗？可我的痛苦跟谁说呢？所以啊，今天你们兄弟俩
就要走了，我必须过来送你们一程，以免你们心里对我还有一根刺儿，到了那边会记恨我。所以，这杯酒我先干为敬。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办法不是没有，你不用这么看我。人做亏心事做多了，难免想做点好事儿。你们兄弟俩如今罪大到必须要死，那么其中一个如果愿意为另一个牺牲一点的话，一力承担，那事情就不一样了。怎么说？如果你慎郡王愿意承认你是冒闯禁地，险些被杀，果亲王是为了救你而不得已大开杀戒，那样的话罪就小很多了。如果你愿意承认是你和果亲王共同杀了那么多囚犯的话，不是他一个人所为，那罪就更小了。当然了，也不可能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不过，就算是一个永久圈禁，是不是也比死要来得值啊？事已至此，都是我的错。如果不是我不听17哥的话，贸然去闯宁古塔，根本不会发生这些。这件事情，我一人承担。来人！娘娘，娘娘，哎，福晋，你快起来，快起来说话，快起来！娘娘，娘娘救命啊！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昨儿个老十九不知道出了什么事情，一下子承认了所有的罪状。我们家王爷一听，怕弟弟有损伤，也抢着认罪。今儿早上刑部判了罪，说是斩立决。什么？娘娘，现在只有娘娘能救王爷了，请娘娘看在王爷跟王爷的情分上。这话能在宫里胡说吗？你知不知道这会要了娘娘的命？我实在是没办法了，娘娘。哎，福晋，你快起来，你先回去，让本宫想想，好好想想好吗？是。娘娘，皇上好不容易才回心转意，您千万不能插手此事，不然什么希望都没了。娘娘直到现在，可那是王爷的命，即使您插手，也不见得能救王爷啊，说不定连娘娘的命也搭进去了。与其这样，倒不如听天由命，可能会有一线生机。不，这事儿本宫一定会管，我管定了。臣妾参见皇上。哦，你来了，平身吧。谢皇上。正好朕看奏折眼睛累了，你来帮朕念吧。好。浙江巡抚曾明权启奏皇上，江南一带收成极好，赋税比往年多了1倍，今年有望积攒米粮，希望皇上能够帮他奖赏底下的官员。来。怎么了？是刑部要皇上批示，处死果亲王和慎郡王。这件事你怎么看？皇上表面上好像无所谓，可是他的手中却不断地敲着奏折，这表示皇上很有所谓。他想知道我是怎么想的，那我就不能直接跟他说。臣妾女流之辈，妇人之见，怎么能在皇上面前妄言呢？表面看是老十九把所有的罪名都揽在自己身上了，其实仔细一想，分明是兄友弟恭替人顶罪。倘若云里没干此等事的话，那老十九怎么会贸然写下这东西呢？皇上分析的有道理，不过不过什么？
臣妾不敢说。朕准你说。臣妾认为，这份罪状不过是19阿哥的片面之词，可能他是被人教唆的，也可能这本来就是事实。不过以此下结论，是不是仓促了点儿？看来，终究你还是向着他。单肩抖动，表示不自信。皇上心里对自己没有把握。皇上，其实臣妾是向着皇上，他们都是皇上的兄弟，证据确凿还好。倘若冤枉了他们，皇上能安心吗？你说的也对。其实还有一个证人。哦。虽然这些囚犯都已经死了，可是皇上忘了吗？还有一名刺客在逃。如果我们能把他抓住，就可以知道札将军是否虐待囚犯。如果有，皇上，这个案子就会是另外一个结果了。只有5天，倘若这5天里有人找到了这个逃犯，一切都好说。不然圣旨一下，君无戏言，就再也没有回转的余地了。皇上不要再为这些事烦心了。我们好久没有去难民那儿看看了，明天我们去散散心好吗？你还有闲心去散心？皇上有，臣妾就有。真的？四爷来，乐开怀，煮鸡蛋，开酒坛，大伙儿举杯喝得欢。这儿我跟四爷最亲了，他旁边的位子是我的。哼，不跟你玩了，走。这里的难民靠四处乞讨为生，遍布京城各个地方。倘若有什么消息，一定传播得很快。这小子热情冲动，喜欢抢话，说话的时候表情眉飞色舞的，一定是善于交际，有话藏不住。这样的人，一旦得到了秘密，一定会四处宣扬，而且他一定喜欢狐假虎威。还好我比较聪明，从别人那里啊听到了消息，我就回来告诉你了。四爷，我有点头晕，想出去走走。啊，要不要我陪你去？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就好了。好，小心点。你们最近都还好吗？好。四爷惦记，哎呀，四爷这是夫人，你的手帕。不跟你玩了，去那边。怎么又不跟我们玩了？来。小六子，你可千万别告诉别人，我这个手帕是黄颜色的，而且这上面还绣了一条龙。你是知道的，明黄色是皇家专用，而龙只有皇上才能用到。皇上？你偷取皇家御用之物？哎呀，说什么呢你？哎，既然被你看到了，那我就实话告诉你吧。四爷就是皇上，他是来体恤民情的。皇上，我都认识皇上了，太好了，我都认识皇。那我再也不怕被别人欺负了。这样吧，既然都被你知道了，就说明我们有缘分。给，我把这个玉佩送给你。如果你要是有什么困难，或者有别人欺负你的话，你就把这个玉佩给他们看，他们就不敢拿你怎么样了。要是没有人认识这个东西怎么办？这也没有关系。皇上这几天会在城西10里外的安仁亭练功，你呀可以随时去找我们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李太医，事急从权，本宫怕传出去又生事端，所以把你喊到这儿来了。你可千万不要见怪啊！娘娘哪里话，这是微臣应该做的。
苏公公。参见娘娘。娘娘，这是奴才在宫里上上下下好不容易才找到这个，跟皇上身形差不多的，娘娘看行吗？这身形倒是有几分相似，可这容貌就要靠李太医了。古法易容术流传千年，几乎可以乱真，可传到今日，有很多已经失传了。自从娘娘吩咐微臣研究之后，微臣想了很多办法，只有一种方法，勉强可以一试。娘娘请看。像，实在是太像了。李太医，李太医，是不是我的脸也可以变好？当然可以啊。真的？啊，没有了！哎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李太医，现在就等鱼儿上钩了，你先回去休息。如果有什么需要，本宫再传你。这。这位姑娘，可以把它还给我了吗？李太医，这个能不能送给我呀？此种易容术虽然可以改变人的容貌和掩饰脸上的瑕疵，可是毒性很强，用1次2次倒无所谓，用久了恐怕会死于非命的。李太医，我知道了，我不会经常用的，你就把它送给我吧，我求求你了。熹妃娘娘，这苏公公，潜伏在安仁亭的侍卫们都准备好了吗？娘娘放心吧，都准备好了，只要刺客赶来，就应该没有问题。好，我们就来个瓮中捉鳖。你们听说了吗？那个小乞丐是皇上的亲戚啊！不会吧？那要是皇上的亲戚，怎么会那么穷啊？不可能！哎呀，是皇上微服私访的时候认识的，我怎么没摊上这种好事儿呢？哎，干什么？急什么？有的是人给你钱，拿着。好好好。嘿，小爷，你有空可要在皇上面前帮我美言几句。还有我呢。知道了，我们家四爷，哎不，我是说皇上，最近这几天啊，都会在城西10里外的安仁亭练功，到时候一定会帮你们美言几句的。谢谢小爷。你不会想去安仁亭吧？这是个好机会。一个小乞丐突然这么说，你就相信了？你不怕这里面有圈套吗？我已经观察他2天了，而且据古庙里的人讲，确实有个叫四爷的，常去看他。还有他身上那块玉佩，我也曾观察过，确实御用之物。可是我总觉得这件事有点不对劲。顾不了那么多了。狗皇帝不出宫，我也进不了宫。这次不下手，以后就没有机会了。哎，曾大哥！都什么时候了，他怎么还不来？
苏公公，这都过去2天了，那个刺客怎么还不来呀？废什么话！再等等，明儿一早，果亲王爷和慎郡王就要被处斩了。我们继续再这么等下去，我看也没什么用了。老天保佑啊！刺客快点出现吧！千刀万剐的，17哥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连累你了。公道自在人心，天道不仁，我等凡人也无可奈何。你们不要打我哥！不要打我哥！王爷，王爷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这不是你来的地方，快回去！你不是让我送你最后一程吗？你看，我穿上了你最喜欢的衣服，我要让你记住我最好的样子。不要，我不要你看着我身首异处，快回去！回去！王爷，拉下去，成何体统？这杀人不过头点地，我们家王爷即将身首异处，难道就不许家人与他话别吗？各位街坊，各位兄弟姐妹，你们评评理，这说得过去吗？不让我过去，我就死在这里。不管怎样，我也是皇室宗亲。李卫，你不过是一个小小官员，这个责任你担当得起吗？福晋，卑职是奉命在身，实属无奈。这样吧，我给你一盏茶时间，你长话短说。如果耽搁了时辰，下官担待不起。那我就谢谢李大人了。王爷，王爷，佳佳，你这是何苦呢？我不苦，嫁给你怎么会苦呢？这是我最快乐的日子。王爷，你看我这身衣服好看吗？这是我额娘为我准备的嫁衣，可是当初成亲必须按照规矩来，得穿皇上赏赐的衣服，就一直没用上。我忽然想起王爷喜欢红色，我就想穿过来给你看看，你喜欢吗？喜欢。王爷，我嫁给你我不后悔。如果有来生，我还要做你的妻子。佳佳，我对不起你，我把你和女儿2个人留下来，我真的好难过。但是你要坚强，你要好好的活下去，我会在天上保佑你们的。王爷，我们的时间不多了，你让我好好亲亲你，看看你。王爷，一会儿发生变故，你就赶紧逃走。我已经让二嬷在城外准备了马匹和食物，女儿也在那里，你们会安全的。王爷，我是一个以丈夫为天的女人，如果你不在了，我也活不了了。既然这样，你就让我偷偷来吧，我把女儿交给你，你一定要好好照顾她。我们来生再见。奴才，哎呀，行了，别行什么礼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？刺客找到了吗？那你回来干什么？还不赶快去看着呀！娘娘，无力回天了，没有办法了。不行，我不能让王爷就这么死了。不行，有了，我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不，娘娘，这万万使不得呀！要是弄得不好，会让皇上对娘娘产生芥蒂。那也没有别的办法了，只有司马当活马医。你现在去安仁亭守着，我们走。
好，打得好！皇上今天是怎么了？今儿个处死17、19两位王爷，可是皇上不但一点都没有难过，还这么高兴。皇上一向都君威难测，臣妾真的不知道。不过越是对皇上好的人，皇上就越不放在眼里；对皇上不好的人，皇上越是宽容。皇上最近很少来咸福宫，臣妾更不知道皇上现在心里在想些什么。打得好！皇上，皇上，要不今儿个这戏咱们不看了？不看？为什么不看？要看！2个祸害已经除了，朕高兴的来不及。为什么不看？皇上，珍儿，你说他们怎么回事啊？朕盼他们好了，朕不想这样。可是他们呢？他们一个个的不知好歹，现在出事了，就让朕伤心，让朕难过。朕不想伤心，也不想难过，朕要高兴。朕要高兴，继续打，打！皇上，参见皇上、皇后娘娘。起来，莲儿来得正好，陪朕看看戏。皇上。最近如懿馆的画有很多都被霉蛀虫咬，臣妾特意取了几幅，让皇上看看需不需要做一些修补。老八老九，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。这发霉的地方正好在这豆萁的旗上，皇上看。莲儿啊莲儿，在你的眼里，这也是一个杀兄害弟、残害手足的暴君吗？臣妾没有啊。你有，你们都有。好，煮豆燃豆萁是不是？就让这豆萁全部烧没了。只有这样，朕才不会一次次的痛心，不会一次次的忍受你们不堪的眼光。皇上，皇上，恭送皇上。哎呀，看这时辰也该53刻了，赶紧叫其他埋伏的人都撤了吧。这。上！抓他！快，抓住他！不要闪！冲啊！冲过去抓他！抓！糟糕，中计了！跑了！快！起！1、2，带走！走！佳佳，你不要这样，不要！我要你好好的活下去。福晋，时辰差不多了，可以下来了。不要！你快走！谁敢上来，就跟我一起死！你要干什么？快点退后！往后退！快往后退！王爷，你快走！
走吧。佳佳，快走，王爷！你要是不走，我现在就死在这里。快走！老师舅，快走！好。王爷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我不能走，要走我们一起走。你走啊！你快走，王爷！你别过来，你过来，我就把他给点着。驾！驾！刀下留人！刀下留人！皇上有旨，此案疑点颇多，要重新审理。王爷，你听到了吗？佳佳，我没事了，没事了。王爷。